今天马上为各位操作这个，让你们好好现场看一下。菜名叫做鲜蔬香透抽，鲜蔬香透抽，请看示范，开始喽，看好。先炒洋葱，放一半就好了。然后甜椒，两种颜色的甜椒进来，红黄甜椒，还有洋葱。你是用沙拉油还是橄榄油？我用橄榄油。橄榄油。然后提鱼呢，全部下来。提鱼酱。这个提鱼在炒的时候稍微把它炒散，不然会整条太咸。这是你咸味的来源。对。然后番茄全下。番茄全下。番茄是甜椒红色的，不要喂人的东西。要记哦，你们自己记哦。好。松子，松子全下，全下。酸豆，酸豆，酸豆一小汤，一小汤匙。那三个就是都给。大概一半的。意式新香料，半香料，小的三个就是。奶油进来，一大块的奶油。啊，这时候才加奶油，奶油好好吃。这时候奶油融化，对不对？面包粉进来。面包粉。面包粉。怎么会有这个想法呢？对奶油。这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待会在像在那个透抽里面呢、啊，它会像那个面粉、太白粉一样作用，它会增加它的粘稠。对，哦，茄子，茄子，带皮的茄子丁，椒，盐巴，不用太多，那个提鱼有咸了。好啊，嗯，没有，提鱼已经有咸了。在起锅之前，我会再加一点橄榄油，让它湿润一点。起锅前才下，对，起锅前加。这个馅料就好，铺开点，它再凉就可以。哦，要凉快。然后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做番茄酱，非常简单，就番茄罐头、番茄糊，然后九层塔直接就进来，少许的九层塔，盐巴，再点盐，海盐，嗯。海盐还好，不太多。胡椒粉五六下而已，胡椒粉也是五六下。橄榄油，带三大匙的橄榄油。三大匙的橄榄油。然后呢，一定要加一点糖哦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番茄它会太酸。橄榄油。我们有两瓢，还是一瓢再补一点。哦，补一点哦。现在呢？它还有加什么没有？好，对。哇哦！直接再进来，想不到的，嗯，哇塞，好像好吃，哇，对，好好玩上了。这个我们在直接灌进去，灌的时候好好装，好好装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没有关系。突然紧紧我起来，我们不要装太满了，太满会怎样？会就会。会爆开，对，以免呢，我们的秘密泄露出去啊！我们要封口，封口之后呢，然后呢，屁股这边切一个洞，切一个洞，开口子，它里面的空气就能膨胀，有的地方出去。空气有难，这是算是一个欧式的创意菜，意大利菜，意大利里面就有这道菜，对，叫做鲜蔬香透抽，他们在。他们那边也叫它透抽吗？怎么？他们讲英文，英文叫做，他们有两种叫 calamari 或是 squid。squid。哦，我们一般都听到 squid。squid。calamari。加点油。我说很像。头摇下来啊，不要浪费。头不要浪费，是。它又有一点点黄，煎到黄黄。对，这个香气才会有啊。但你们要注意，不要。煎的太过了会爆掉，嗯，煎太过会爆掉。这个顺序好多，三个小时，有三个小时，还是都一起放。你们现在目前还记得多少啊？不知道，要等开始做才知道。记得很认真，他没有记。哦，我还有对不对？陈队在，非得要来上这个，怎么可以？完了，不能多做个有五熊的牌子吗？我有记耶。对啊，但是你有五熊，人家不会花钱买啊。对，我们还可以买。干嘛浪费大家的资源？所以我觉得你还买支付吗？如果能，如果能，哎，这样就我就想说，你怎么把它搞匀呢？哦，拍一拍绕圈圈，哎呦，很炫技这样的哦。你手抖得蛮厉害的哦。可丽饼的感觉，有一种实感，收到很漂亮程度。
好，其实这样差不多，因为我们里面已经是热是熟。嗯啊，对。然后这个只要再煮一下就可以。要大概要。你煮到你看哦，你看它那个肉已经变白的，全没有透明透明的样子。蛮浓的，这样煮。他用白酒煮到熟，对，可爱哦，想吃哦，生小孩，烫哈，很烫，小心烫，来，加辣椒，椒，胡椒，胡椒，完成，请大声报好，这菜是可以吃的吗？可以，摆盘也要一模一样哦，嗯，好，很漂亮，嗯。